我家有个小儿郎，麻屋子，红帐子，里面住着个白胖子。麻屋子，红帐子，里面住着个白胖子。红姐啊，看见别人抱儿子，眼馋了吧？我才不眼馋呢，多儿多女多冤家，我不受那份累，也不生那份气。你说我这辈子没踹过寡妇门，没刨过绝户坟，谁我都对得起，没亏过心啊。就是对不起你呀。说啥呢？你刚嫁进这门来时，才17、18吧，水葱一样样的呀。可惜啊，嫁了我这么个废人，啥都不成啊。可你也没有少我吃少我穿啊，我知足。年轻的话就不提了，往后呢，我比你大，就得走得比你早。你还指谁呀？要守，也得守个儿子呀。别说那么多了，没孩子咱更亲近。哪有女人家不想抱娃娃的？要不咱们抱一个吧？抱啥呀？抱儿子呀。找那刚生养的，爹娘日子不济，孩子又多，养不活不想要的，从吃奶那么大就抱过来，还不跟刚生的一样啊？能一样吗？这人心啊，隔肚皮，隔着肚皮呢，就别想跟咱们一条心。一把屎一把尿的，再养大个白眼狼。真的不想要啊？不想，有你就够了。红红，过来。你还没吃饭，我给你看看去。
单身爷下界，小鬼让路，兄弟们，来，干碾子来，干碾子来！等你爸爸。嘿呦啦，嘿，嘿呦啦，嘿，嘿呦啦，嘿，嘿呦啦，嘿呦，嘿呦啦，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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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嘿呦。山崖，一山崖更名，一山险，车到了山前，留路啊，不到那地头啊，我说兄弟们呀，嘿，一，二，嘿。停！兄弟们，腰眼上坐上劲儿，脚下生根，下坡喽！下坡喽！嗨！嗨！呀！叫我，叫我，没听见？哎呀！掌柜的咋的了？你又聋又哑的，没听见？哟，来人呐！来人呐！掌柜的，快快快！
你要啥？你吱个声啊！摔疼了没有？摔疼了没有？你看啥呀？不认识啊？我想看透你的五脏六腑。你要真有这本事，咋就不开包子铺了？